和平书，托德·帕尔著会，丁科嘉译。和平书。和平是结交新朋友，和平是让鱼儿享受水的蔚蓝，和平是聆听不同的音乐，和平是当你不小心伤害到别人时，说你感到很抱歉。和平是帮助你的邻居。和平是阅读各种不同的书。和平是想想你爱的人。和平是把鞋子送给那些需要他们的人。和平是种下一棵树。和平是分享一顿美餐。和平是穿不同的衣服。和平是看雪花飘落。和平是保持街道整洁。和平是给朋友一个拥抱。和平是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家。和平是在菜园里耕种。和平是打个盹儿。和平是学习另一种语言。和平是让世界上所有人都有足够的披萨吃。和平是让人感到温暖。和平是婴儿出生。和平是享受自由。和平是去不同的地方旅行。和平是对星星许下心愿。和平是做自己。和平是与众不同，心情愉悦，以及乐于助人。因为有你，这个世界会变得更美好。爱你们的陶弟。